道你怎么开车的？有事着急了，不好意思。那你别急，我来处理行吗？当然是后边这个呀，后车全责，他追我尾呀，妹妹。不是，还有没有人管了？老娘今天第一天上班，你给我玩这个，你等着呢。美女怎么称呼？别那么轻浮，女流氓。刚刚给骂他一句就好，气死我了！你干嘛老咬着我不放呢？我看上了。啊呸！我就喜欢你这性格，我就喜欢你这小贱。恶心，太丢人了！我又给校内乘务员看笑话了，是不是在跟踪我呀，色狼？不色你的话，那我的审美不就完蛋了？你喜欢的，我能感觉得到。我怎么可能喜欢他？没人能逃出我的手掌心儿啊！你到底有没有心？是你错了。你不是叫我陈无良吗？那我还真就无良了。我还有很多的手段没用，你赢我再说。